我们陈宗彦发言人身为议员的任内亲民自首，没有被剪掉约谈调查，甚至被起诉，还有他身为议员的时候对每个选民的分寸谈吐或者是交流都没有任何道德上的瑕疵。然而境外敌对势力见缝插针，泼脏水，摸大便。然而我们的陈宗彦部长，他明明就是清白可受大用的人才，可是他为了要让我们陈建仁部长能够安心放胆的去腾出手来消灭境外敌对势力，我们的陈宗彦发言人决定辞职力抗境外敌对势力，争取他自己的清白。我觉得非常感动，非常的觉得很骄傲，如此的迅速决绝，捂住境外敌对势力肮脏的嘴巴。各位，我希望你们能够蔡英文、陈宗彦站在一起，敬瀛洲一灭，台湾万岁。